下，如果我们原先地球是以某一个平均轨道半径在绕太阳，那现在我要把让它的平均轨道半径呢增大，变成四倍，好，就更大那个外面的轨道这样的运行，对不对？好，那请问你哦，如果这样绕到一年的话，那你今天四倍的这个椭圆轨道半径，好，那么它要运转周期是多少年？好，那同学有没有发现，你不管今天第一次是这样子绕，还是你用这个四倍的轨道半径下去绕，我们绕的有没有是同一个太阳？有啊，对不对？那同样一颗中心星球，同样的太阳，那么第一个轨道跟后来那个轨道的一个什么就要等于定值，好，马上利用科普勒的什么第三定律，对不对？ r 次方比上 t 平方就要等于什么？等于定值，哦，因为你绕的是同一颗太阳嘛，对不对？好，那如果同样资料比较详细一点的话呢，它是让它的 r 次方比上 t 平方，哦，它的公式是这样，推出来之后是四派平方分之 gn。那这个 g 万有引力常数，四派平方这个都常数。那其中这个 m 的话呢，它的意义呢，指的就是你在绕的时候那个中心星球的质量。好，哦，所以你有发现，只要你绕同一颗太阳的话，哦，只要这个 m 等于定值的话，那么第一次轨道跟后来那个轨道的 r 次方比上 t 平方怎么样，就要一样。好，哦，这样 OK 哈，哦。好，那我们这样好了，假设我们第一次平均轨道叫做 r。好，那这个周期是一年，对不对？好，那我们就带进来了哈。如果第一次，好，假设你今天是 r 次方，好，那我们先讲一下，当你第一次的轨道如果写成 r 的话，好，那这个是我们写的一，好不好？原先你是绕是一是一年嘛，哈，是要等后来那个轨道。那现在问题是，后来那次的轨道半径变成多少倍？变成四倍，我们就写成四 r， 好，这样可以吗？当然，你同学你也可以这样，这边写一，这边写四，其实也可以了哈。好，那这下接下来就是我们要算的什么新的那个周期是多少？好，看到没问题？好，所以利用它等于它。好，那所以你看啊，哦，这个如果变成四倍的话，来，这边是这边四的三次方是多少？四的三次方是64，可以吗？所以64开根号，因此这个 t 就要变成多少？变成8年。好，所以这个答案的话呢，就要选猪。